怎么？你似乎很失望。不，没有的事，我担心您的安危，才请他们上门。先前泄露行踪，致使老皇主被金九剑所伤，现在依旧死性不改。你血口喷人！我炼化了金至剑的记忆碎片，有些事情就不展示了，还狡辩吗？畜生！爹，孩儿知错，父亲饶命！饶命！珍妃，你处理吧。多亏林先生保我族无恙。举手之劳。可惜来的是分身，仍有后患。怕什么？来再多，不过是给主人送人头。先生终究不会一直逗留。金九剑已是真神境，正在炼制一套顶级真神级杀阵。等他成功必会前来，到时再一网打尽，永绝后患。老东西忙活半天，结果给主人送宝贝，想想就开心。若两族来赎人，该开什么价码？当然是神药，神级精金也可以的。我们三族共同执掌一处秘境，乃上古鲲鹏留下的洞天福地。那鲲鹏虽只有天神级，但其中的道法奥义博大精深。你们想让我夺取秘境？当下是金鹏族的执掌期，如果他们让出剩下30年，便能即刻入内。听着不错，探探也无妨。嘿嘿，嘿。没想到庞青天居然傍上了此等人物。冰！韩鼎泰，想要女儿，就拿10株神药、10瓶神液和2000枚神石来换。你怎么不去抢？金至剑分身已灭，如何选？你最好想清楚。我就抢你，怎么了？好，我给你个鸟定！只能请更强大的老牌真神出手了。分身之仇，不共戴天！冰！洪展飞，你还敢找我？别以为有真神坐镇就无法无天！有何不敢？我爹得了古神传承，实力远超普通真神，这笔账必定清算。废话少说，想要金少宇，拿10颗神果、10瓶神液和2000神石来换。你让出30年鲲鹏秘境的掌控权。你做梦！我看看，哎呦，我看看，好嫩的小帅哥哟！你此事体大，需和我父商议后再做决定。3天。
天罡雷玉阵将无惧真神二重。孩儿无能，他有比肩真神二重的实力，甚至更强。傀儡的运气被抹除，我已知晓。亲朋以少羽相要挟，索要神药和鲲鹏秘境30年掌控权。鲲鹏秘境，答应他。秘境内有天神级禁制，正好瓮中捉鳖。是。发财了！嘿嘿，本少爷有今天呐！嘿嘿，为了几瓶神药这般大方，有那么一个好东西。冰冰放心，来日我金鹏族帮你找回场子。废物！那个金少，金少啊，常来啊，本王帮你留着牢房哦。今天早晚将你碎尸万段。官人走好，来哟。公平比试，何来行凶一说？金指剑，太猖狂了！屈人九重，猖狂！加上朕呐！如此疲软，再加上10个你，也不显得几瓶剑为牙，就突破了我的屏障。但他没有真神法身，难道是名伪神？彭展飞，你勾结人族施暴兴王，本座受兴王之邀，特来拨乱反正。皇兄，你一味强硬，只会让自己陷入进退两难之地。此时退出，方可善终。疲软无力之辈也想造反，不自量力！少得意！你和你家主人都得葬身于此。想镇压我，你还不够格。小子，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力道好强，顶不住了。只有如此吗？真神级雷电，正好为我所用。徒手抵挡真神级傀儡，什么比肩真神，分明是真神2重。他没全力施展过，不像如此强硬。一群井底之蛙，主人躺着被大道天雷劈几个月都没事，更何况是真主天后？怎么办？全力出手，看看到是谁更强硬。气鹏真灵，横落如银河，雷电灭世，冰破神珠。神珠的爆炸之力堪比真神。雕虫小技。
全挡下了，莫非是顶级真神器？他到底什么来头？好东西，本座来喽！雷鹏真灵最少也是真神2重，我族的真灵啊，竟被他一口吞了。林先生当真令人意外，怪不得 T2有恃无恐。不好，给我退！撤！等等我！金鹏一族岂是想进就进、想走就走的地方？妖域很大，无法决定真神，嚣张不了多久。来的是分身，他也是分身。一切都是误会，我愿给予赔偿，请道友手下留情。赔偿要给，分身必灭。若灭分身，亦能伤及本源。可惜，放心，他跑不了。此子过于厉害，等父亲炼制完那套大阵，方能报仇雪恨。什么？烈焰囚笼！金鹏一族不会放过你！哟，金少啊，睡得可好啊？你爹把你留下了做客哟。主人，可有收获？金翅剑分身已灭。太好了！金翅剑修为受损，再难迈入真神境。想来你能换不少神夜神，先压下去，让他们拿神药来换。也压下去，让舅舅拿神药来换。小天天，你不是说要一生对我好吗？有吗？记错了吧？我错了，我不退婚了。当年的我，你爱答不理；现在的我，你高攀不起。感觉你和金少其实蛮配的。通知冰鹏一族，没有10株神药，休想提人。青天表哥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！大哥，不，陛下，看在父亲的面子上，饶命啊！父亲，您不是病危了吗？